着可怜的小猫蜷缩在地上，做着生前最后的挣扎。饥饿的它不停地吸吮着自己的腹部，双脚还对着空气做出采奶的动作，仿佛是在幻想妈妈在给自己喂奶。幸好这时一位善良的小姐姐发现了她，看到这一幕的小姐姐心里五味杂陈，也不知道她在这里饿了多久了，她的妈妈又在哪里呢？随后小姐姐立马从附近的超市买来了羊奶和猫粮，饥饿的她很快就吃完了这些食物。吃饱喝足后，意犹未尽的小猫还不停舔舐着毛发，这一刻她的生命也再次迎来了曙光。心软的小姐姐本打算带她回家，但想到自己本就过着朝不保夕的生活，实在是没有能力再照顾好一只小猫了。在经过一番深思熟虑之后，迫于生活压力的小姐姐只好无奈地选择离开了。可是让人意想不到的一幕发生了，小猫竟然寸步不离紧跟小姐姐的脚步。你就跟我走啦，你就跟我走啦。他的眼神中充满了信任和期待，看着小猫可怜巴巴的样子，小姐姐最终还是于心不忍，于是她决定先将小猫带回自己家再做打算。回到家后，小姐姐担心它刚才没有吃饱，又去超市给它买来了肉罐头。看着小家伙狼吞虎咽的模样，小姐姐心里却感到一阵酸楚，因为她明白自己实在是没有时间照顾它，她需要尽快找到一位愿意收养它的人。经过一番详细的打听后，小姐姐得知一家快递站的老板愿意收养这只小猫。此刻小姐姐也如释重负，至少她以后不用再过着吃了上顿没下顿的生活。刚到新环境的小猫充满了好奇，总是不断的打量着四周。当看到小姐姐又要离开自己的时候，小猫立马追了过去。虽然他们只相处了1天，但猫咪早已经把小姐姐当成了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它告诉小猫自己会经常过来看它，随后便转身离开了。老板为它起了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小阿狸。从此以后，他也不用过着饥寒交迫的生活了。几天后，善良的小姐姐过来探望小阿狸，看到眼前蹦蹦跳跳的小猫，她心里感到十分欣慰。当小阿狸看到自己的救命恩人时，她立马激动地上前迎接。小姐姐也会拿出玩具和她玩耍。现在的小阿狸已经是一只称职的仓库管理员了，虽然有时会趴在老板的身边呼呼大睡，但刚满月的他本事却不小，短短1个星期就彻底解决了仓库的鼠患问题。被收养后的小阿狸总是特别懂事，每次看见老板在认真工作，他都会安静地趴在桌子上不发出一点声音。在老板的悉心照料下，小阿狸也比之前胖了很多。转眼间几个月过去了，之前邋遢的小奶猫如今也变成了帅气的小正太，但他和小姐姐的感情却始终如一。每次听到小姐姐呼唤自己时，他都会立马放下手头的工作，毫不犹豫地跑过去。现在的阿狸也有了自己的女朋友，最后希望小阿狸能一直快乐地生活下去，愿这份感情能够长长久久，也希望每一个人能够善待身边的小动物。也许我们小小的善举对于他们来说就是一次崭新的生命。为了吃上一根火腿肠，这只橘猫竟然每天叼着小猫去商店和老板做交易。又拿着孩子去换火腿是吧？只因半月前老板不经意说了一句，要想吃火腿肠就得拿小猫做交换，一只小猫可以换3根火腿。然而令所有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只橘猫居然听懂了。自从商店老板夸下海口后，他每天都会叼着小猫风雨无阻地赶往小卖部，然后等着老板给自己拿火腿肠。平时只要嘴馋了，猫妈妈就会叼上小猫去交换，搞得铲屎官每天都要去几次小卖部。要说没有吃的也就算了，可家里的火腿肉罐头是应有尽有，奈何他就是一门心思的要用孩子去买火腿。你叼着去哪儿？都把孩子给我吧，小多多。不是大叔啊，你能把孩子给我吗？面对铲屎官苦口婆心的劝阻，猫妈妈不但置之不理，甚至还加快了前进的脚步，似乎谁也无法动摇她那颗想吃火腿肠的心。被叼在嘴里的小猫也是有苦难言，它知道贪吃的妈妈根本不会理会自己的感受，看这一副生无可恋的模样，显然已经放弃了挣扎。自从拿孩子成功换到火腿肠后，猫妈妈每天不是在叼孩子就是在叼孩子的路上，铲屎官只好抱着另一只小猫跟在后面。好不容易从家里走到了商店，但却发现商家还没开门营业。铲屎官本想将小猫带走，然而贪吃的老母亲却并不死心，看来今天他是无论如何也得吃上这根火腿肠了。没办法，铲屎官只好带他前往另一家商店。进入超市后，老板很自然的就拿出了3根火腿肠。你给孩子换啥火腿啊？你换火腿肠啊？孩子换火腿吗？啊，对呀，你还有点叫。顺利换到火腿的猫妈妈满眼都是那香喷喷的美味，此时的她已经完全把孩子抛到了脑后。瞧这熟练的技巧，一看平时就没少吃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家伙刚吃完火腿，回头就找老板要起了小猫。见老板不肯搭理他，猫妈妈索性直接耍起了无赖。不得不说，除了贪吃，他还是懂一点母爱的。原来这只胖乎乎的橘猫名叫多多，它原本是小区里的一只流浪猫。由于铲屎官经常投喂多多，很快他就盯上了这位善良的小姐姐。每次看见对方，多多都会马上贴上去，甚至还跑到小姐姐家的楼下等着她。而心软的小姐姐也从不让多多失望，经常带着各种好吃的来投喂她。在长期的相处下，小姐姐逐渐有了收留她的想法。
考虑到多多还没绝育，于是小姐姐打算带她去宠物医院先做个手术。结果一检查才发现她居然早就怀孕了，没办法，只好先将她带回了家里。由于铲屎官家里已经养了一只猫，所以小姐姐暂时将它安顿在了地下室。在铲屎官悉心的照料下，不久后多多产下了2只幼崽。看着眼前温馨的一幕，铲屎官也是倍感欣慰。然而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刚生完孩子的第3天，多多就开始不着家了，除了每天定时回来喂奶，其余时间都看不到他的影子。此时铲屎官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这家伙就是为了给孩子找保姆，整天忙前忙后的铲屎官对着多多就是一番思想教育。孩子不要了，我是这了，不要孩子了，不要宝贝儿了，俩孩子都不要了，出去医院找老公。尽管小姐姐每天苦口婆心的劝说，但她依旧我行我素。最后无奈的铲屎官只好拿出小猫请她回来喂奶。听见孩子的叫声后，多多终于浪子回头跑了过来。在铲屎官一番训斥后，多多总算尽了一回当母亲的责任。几天后，铲屎官发现多多经常将小猫叼到外面，为了一探究竟，铲屎官决定带着另一只小猫跟上去查明情况。结果一路跟着他来到了小卖部。小姐姐从老板口中了解到，原来多多已经不是一次这么干了。这家伙之前流浪的时候就经常来店里蹭吃蹭喝，直到那天老板说拿你的小猫来和我换火腿肠，从此多多就每天叼着小猫来到商店。然而每次吃饱喝足后，他都要把孩子叼回去，搞得老板也是哭笑不得。虽然铲屎官已经买了很多火腿放在家里，但多多却每天坚持叼着小猫来商店换火腿肠，并且铲屎官还发现他对孩子一点也不偏心，上午叼着老大去换，下午叼着老二去换。但就是可怜了2只年幼的小猫，他们可能还不知道自己在妈妈眼里就值3个火腿肠。虽然当妈妈的的确有点不靠谱，但火腿肠是真的香啊。下30度的雪夜里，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猫来到一户人家讨要食物，热情的屋主邀请它进来，可懂事的猫咪刚踏进门口，却又立刻将小爪收了回去。看着屋内温暖而又舒适的环境，小猫的眼里流露出了莫名的失落和羡慕。或许是担心自己弄脏屋内干净的地毯，他始终停留在门口的位置徘徊，不肯进来。屋主看出了他内心的不安和惶恐，于是他拿出食物想将猫咪引诱进来。饥肠辘辘的小猫见到食物后，立马便冲过去吞下了美味。在确定地上没有多余的残渣后，小猫又缓缓退回到门口的位置。看得出此时的它已是饥寒交迫，尽管眼中充满了对食物和温暖的渴望，可它倔强的身体却怎么也不肯踏进门口。流浪的日子虽然艰苦，但风餐露宿的生活并没有让他忘记那份基本的礼貌与尊重。为了打消猫咪的顾虑，小哥只好走到门口尝试与它拉近关系。也不知道小家伙在这冰天雪地中是如何生存下来的。零下几10度的气温对于每个流浪动物都是极大的考验。猫咪一边从小哥手中接过食物，另一边用渴望的眼神望着屋内。尽管没有拒绝小哥的食物，但每次吃完后他都会退回到门外。看到这一幕的小哥不禁心头一酸，他忍不住伸手摸了摸猫咪的小脑袋。让人意外的是，小家伙并没有拒绝，他的目光紧紧注视着眼前的人类，仿佛在恳求屋主收留自己。通过观察，小哥也感受到了猫咪的意图，他随口说了一句：“如果你想留下，就主动走过来。”神奇的是，小猫居然听懂了。片刻后，他鼓足勇气踏进了这个陌生的房间。尽管得到了小哥的允许，但猫咪还是显得有些拘谨。他小心翼翼地四处观望，似乎不太敢相信自己也能拥有这样一个温暖的家。小哥猜想猫咪应该是饿坏了，于是马上安排了满满一大盆猫粮。吃饱喝足后，小哥为它准备了一个临时的小窝。猫咪不断在小哥手心蹭来蹭去，仿佛是在以这样的方式表达着自己的感谢。也许这是他多日以来度过最幸福的一个夜晚吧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哥叫醒了猫咪。睡眼朦胧的小猫还沉浸在昨天的美梦中，它慵懒地趴在沙发，久久不愿起来。习惯了风餐露宿的它，第一次感受到原来有家的感觉是这样的美好。被收留后的几天时间，猫咪总是喜欢独自待在小哥为它精心准备的小窝里。不知道它是在怀念从前那些流浪的日子，还是在憧憬着未来的美好。小猫懂事的样子着实让人心疼。小哥很担心猫咪的身体健康，于是便打算带它去宠物医院进行检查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后，医生表示小猫的身体并无大碍。可自从回到家里后，猫咪却总是时不时地盯着小哥看，似乎很担心小哥不要自己了。平时不管小哥走到哪里，它都寸步不离地跟在身后。有了小猫的陪伴，小哥平静的生活里也少了些许的孤独。当小哥情绪低落时，猫咪也总会第一时间出现在他的面前，仿佛是冥冥中早已注定的缘分。两个孤独的灵魂在陪伴中治愈着彼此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猫咪的性格也逐渐开朗了起来。小哥为它取名暖阳，他希望小猫余下的喵生里充满温暖和阳光，不再有寒冷和饥饿。每年都会有60%以上的流浪猫熬不过漫长的冬季，它们的生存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艰难。我们小小的善举，对于流浪动物来说却是一次崭新的生命。很喜欢网上的一段话：你的善良终会成为寒冬里那道最耀眼的阳光，在温暖整个冬季后，慢慢照亮你的人生。